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佑真，这是我最可爱的一家人。从小我就是个调皮的野丫头，不乖时还要被爸爸罚跪，但我知道你们都是爱我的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正伟，这是我们快乐的一家人。从小我就是个顽皮小霸王，让你们头疼，惹你们生气，但我知道你们都是爱我的。我还记得从前阿嬷接我放学的日子，爸爸妈妈载着我穿梭在市场的日子，姐姐教我弹钢琴的日子，这些都是无可取代的回忆。我还记得小时候爸爸教我写字的样子，妈妈准备早餐的样子，姐姐们跟我吵架的样子，这些都是无可取代的回忆，都是家的样子，全家人在一起就是幸福。从高中到现在，累积11年的友情是什么样子呢？应该就是看着彼此从最蠢的样子变成最帅最美的过程吧。那我应该一直都很帅吧？谢谢你们陪着我们一起丰富了学生时期烦闷的岁月，未来的我们，我们都期待着。陪我们度过大学4年的你们，就用大合照致我们的青春吧。从同学变成不可或缺的朋友，青春有了你们，一切都值得了。 We are the best。 如果说人生中都会有一个陪你走过大半辈子的姐妹，既是打不走又骂不跑的人，那绝对非你们莫属了，永远是我们彼此最真的约定。时间真的过得很快啊，不知不觉在一起8年了。回想这8年的过往，一起经历了各种不同的事情，甚至谈了2年的远距离爱情。在这些年里，带着你吃喝玩乐着，我们一样不离不弃坚持着。看着我们彼此在相处中成长和改变，但唯一不变的是，我们学会了包容与体谅。我们越来越好的感情。如果在这一生中找一个最懂我、疼我、能陪伴我的人，我一直在想什么样子的人适合走过一辈子。我想那就是你了。到到大，谢谢你们不断的为了姐姐跟我两个孩子努力着，你们割舍了享受的权利，只为了给我们最好的生活，千言万语也无法形容你们的爱和用心。之前妈妈一直开玩笑的说着，结了婚女儿就要变成别人家的了，虽然知道只是个玩笑话，但我知道你们心中有千万个不舍。就算结了婚，我还是你们的小公主，未来不管怎样，女儿都会陪在你们身边照顾你们的。姐，谢谢你从小到大的陪伴，即使现在你住在德国，但别忘了我们一家人永远是你最大的靠山。爸，我好想念你，好希望你也在看着我结婚生子。虽然你已经变成天使了，但你现在应该也很替我感到开心吧。妈，我知道你有很多苦没有对我们说，一直默默地为这个家承受着、付出着。我长大了，让我帮您分担吧，您辛苦了。姐姐们，谢谢你们从小到大的陪伴，我想跟你们说声抱歉，常常跟你们吵架，口气不好，也许是我不懂得表达对你们的关心吧。以后我们要一直相亲相爱哦。最后我们想说，我的家人们，
我们永远爱你们。送你一